各位好，欢迎来到航咖。今天要带大家来认识一款新的航空器，来自于德国生产的 MQ 自转旋翼机。对于航空器接触不太多的朋友，看到自转旋翼机，经常会说这是直升机。它跟直升机的区别在哪？很大的区别。直升机它的动力来源在这个旋翼片上面，是。可是旋翼机上面的旋翼片呢，完全没有动力的。它的旋转呢，主要是靠风。我们只要飞起来，它就不会停。自转旋翼机跟直升机的区别其实很大。首先，它是一个无动力的旋翼，另外后面呢有一台发动机来推动这个机体呢向前，那么产生的这种风的势能呢，使它能够产生升力飞上去。教员给我们介绍一下，它到底有哪些操纵装置呢？首先呢，就是这个操纵杆，我们转向啊，爬升、降低都是靠它啊，姿态变化就是靠操纵杆。对，这跟固定翼飞机的驾驶操纵是一样的，完全一样的道理，完全一样。这个呢，这个是油门，我们飞起来的时候呢，我们的动力来源就在靠这个了。刹车在哪？地面的刹车地面刹车，这个就是刹车了啊，这是地面刹车。对，这个呢，这个是风门啊，主风门。主风门我们热车的时候需要用。对，就是华油温度50度以下要打开这个主风门。对啊，这个操纵装置其实跟固定翼飞机的操纵装置有异曲同工之妙啊。而这个仪表我看了一下，大部分其实都是发动机仪表。发动机的功率在这里。旋翼头的转速，旋翼片转多少转速，就在这里看得到了。油压、油温、水温，就这么简单，就这么多。这个是油箱啊，风速、高度表，然后蒸汽表，就这么多而已，连姿态仪都没有。我们用目视飞行，姿态仪，所以不需要姿态仪。这个双操纵装置，而且是纵列2座的，后边还有一个座。但是我今天发现这个后座呢，除了没有前面的仪表以外，油门、刹车还有操纵杆全部都有。教学来用它进行。对，人员坐在前面学飞，教练坐在后面。他有什么做得不好不足，教练就在后面补上。后面就是发动机的位置了。这是一台罗泰克斯914的115匹马力的一个涡轮增压的发动机，发动机的功率在这个小的航空器里面是非常强劲的。对，而且罗泰克斯的发动机呢，应该说是历史悠久，并且运动类飞行器很多航空器都采用的是这款经典的罗泰克斯的发动机。对，这个起飞重量有多少？这一架飞机起飞重量总重可以达到600公斤。这个后边就是一个3叶的螺旋桨。我其实有一个问题很好奇啊，它在后边要整流罩干什么呢？那个气流旋转的时候呢，它维持在中间这个位置。你看咱们这个是有3个垂直安定面，然后1个水平安定面，然后这里有一个方向舵。我想请教您一下，为什么它有3个垂直安定面？飞机往前走，那个气流很乱的。对。可是利用它过来的气流，把它好像放在一个轨道上面去，这样子了，就飞机就沿着一个轨道这样子走。在后面呢，平衡了飞机这个姿态。在很多飞行爱好者还有飞行员的眼中，这种航空器属于最安全的航空器。非常感谢教员能给我们系统的把这个 MTO 的这一型自转旋翼机特点和性能介绍给我。那下一步我们是不是要飞上天？要。好，那我们上空中去感受一下这型飞机的性能。走，我们上去。我第一次坐自转旋翼机，接下来我们跟教员一块上去了。教员飞了1万多小时了。好了，玻璃湾，小白预闪起飞，跑道2两。小白可以起飞，跑道2两。可以起飞，跑道2两。现在我们旋翼正在预旋，大概到每分钟200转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拨开，然后飞机就可以起飞了。好了，我们起飞了。好，准备起飞。OK，
吧？现在我们上升急转又这个下降急转，还可以做一些小机动啊。对，这个是一个观景长廊吧？对，这个是展道，这个站到观景长廊，现在坡度大概20度吧，不止了，到55，反正5度啊，坡度很大，不错呢。刚才咱们这个时候还有15度。现在高度多少？100米？还没到100米。啊，这个是跟空气的对话，跟气流的对话。150米左右啊。对啊，就是我们的跑道。近乎悬停哦。对啊，不是直呼啊，现在就是悬停哦。就是悬停状态。对啊，这个飞机还能做悬停的状态。对啊。哇，缓慢的下降。好。刚才您是油门收光了，对啊，比方说我现在比较高，我就把它收掉，然后呢还可以减高度，我们的跑道就在下面了，对，是吗？对，那我们看得到跑道了，我们就尽量把飞机调一点高度，调好高度以后呢，那你看我们就可以降落，我们现在不是降落，我只是减一点高度给你看，然后减好了，我们还可以在这里。就这样子降落，继续正常的下滑角。对啊，哇，很厉害。那就这样子了，好吧？我们中长低飞中长一下。好，超低空低飞中长。好。哇，您这个技术实在太好了！改变的机身姿态，马上改变高度，又可以正常回到跑道上空降落，对，太棒了！